千味央厨家的饭团，姐妹们，3个口味好。这个是香菇卤肉饭团，看这个肉，饭团的口感是很软糯的，很香。这是奥良鸡肉饭团，鸡肉还是可以的，这个好吃，里面还有玉米颗粒。海苔黑米肉松饭团，哇，有那种黄色萝卜丁在里面，好吃啊，超好吃啊！这个香菇卤肉的特别香，味道吃起来有点像我们这边糯米鸡的味道，荷叶糯米鸡的那个味道。好好吃。真心不错，姐妹们，3个口味都很好吃。喜欢吃饭团的小宝可以尝试一下，不会让你失望的。